迎收看《医师好辣》，现在只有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你知道世界上居然有令人难以置信的疾病吗？今天好辣医师团就要来告诉你这些令人不可思议的疾病。3位艺人又遇过哪些可怕的状况呢？现今的医学非常进步，身体一有不适立即治疗，虽然能获得缓解，但是世界上还有很多的病症是你听了都难以相信，怎么会有这种病？到底有哪些病呢？我们来看一下，吓到吃手，世界上竟有这种疾病。这边我跟大家介绍一个曾经碰过一个病患，这个病患者一咳嗽他就昏倒了，一咳嗽就昏过去了。所谓昏过去是完全丧失意识。那这个病人一开始来挂急诊的时候，他其实不是说昏倒，他是脸上有个撕裂伤，大概2公分，在眉毛这个地方。那医师当然去看了之后，就把它缝起来。那缝起来，我们急诊看病患，我们通常会对受伤的机转要加以详细的问一下，比方说怎么受伤的啊？是不小心从高处跌落呢，还是昏倒，还是怎么样？他说他也没有做什么特别的事情，就是好像就昏倒了。医生一听这种就紧张。这个可能是心血管疾病，有一个是脑血管疾病又不是年轻人，是中年男性嘛哈。你说这个不行，这个需要住院。他说干什么住院呢？我这个又不是现在发生，20几岁的时候就开始有这种状况，只是没有撞那么严重，医师就强烈建议他住院。结果后来他被医生说服了，住院之后呢，运动心电图、静止心电图、心脏超音波、脑部电脑断层、脑波全部做了。就所谓这种无预警的昏倒，再加上意识丧失，有些情况确实是背后有些很严重疾病。那这个病人全部被检查过一次呢，好像也没事，就出院了。过不久一段时间之后，他又被送来急诊室，同样是外伤。所以医生就很奇怪，说你真的你在什么情况都没有情况就忽然昏倒吗？他就说，但是医生好像我感觉上每次昏倒前我都有咳嗽。大家听就很奇怪嘛哈，咳嗽会不会昏倒？学理上是有可能的，学理上是有可能的，可是临床上真的很少见到咳嗽让一个人意识昏迷，然后就直接毫无预警就啪倒下去了，天哪！倒下去就撞到头、撞到脸或怎么样，就因为他检查全部都做过了，所以那时候医生认为说他确实是一个可能反应比较激烈的我们所谓的迷走神经昏厥。那怎么办呢？我们只能跟他讲说，那以后小心一点的，比方说。你要咳嗽的时候，你要先坐下来，或是你要咳嗽的时候，你要开车开到一半咳嗽，对，你要躺下来。所以他后来听从医师这个建议之后呢，他确实就有很长一段时间，好几年就没有来挂急诊，因为他自己知道了，医生也跟他讲，就是说你一旦要咳嗽的时候，你要先坐下来，或是你最好躺下来躺下来。你真的找不到椅子、找不到床，你至少蹲下来。所以他也听从医生这种建议，因为毕竟他所有的检查比较危险性的疾病都检查过了。那后来他用这种自我保护的方式，这种受伤的情况确实比较低，可是咳嗽昏过去还有可能，只不过在床上昏过去几秒钟又醒过来了。那这个病人我记得大概2、3个月前我又碰过他一次，同样是脸上一个撕裂伤来的。又昏。我就说怎么了？我说怎么？他又是咳嗽嘛？他说对呀，你也看过那么多次。我说你是不是因为很多年没有发生了，所以你就忘了要把自我保护？他说不是，他说我咳嗽的时候要咳嗽，他先忍着要去找椅子，然后椅子看到前面还没有来得及坐下来，就一咳就昏倒下去，太远。这个大概在临床上我们碰到所谓的迷走神经晕厥表现最夸张的一个案例，对，就是哈拉猛男不是，也是啊。看到门把，他那个女生看到门把就没办法去转嘛，对。然后呢，还有认识女生讲2句就讲脏话了，不自觉的会忍不住听到那个什么救护车声音，他就开始一直骂。对，那个我们看的电影是电影啊，大家觉得很夸张，对，可是真的有这种有时候可能是一个局部放电的癫痫，对，它在某些特定的条件下，它脑会局部放电。它这种放电它不是大放电，大放电我们大家都知道叫羊癫疯，全身抽搐嘛，丧失意识、倒下去、口吐白沫。但是你局部放电的时候，它会看你放电的部位是掌管我们脑什么功能。所以有时候我们都知道有个卡通叫神奇宝贝。那这个卡通它在变身的时候，这个电射会有这个很强的光出现。这个节目在日本曾经被禁播，为什么会被禁播？就是大家小朋友在看这个卡通的时候他一旦强光出现的时候，其实小朋友他是有一些脑的癫痫的体质的，所以他同时被强光一刺激之后呢，大家就会发现奇怪，为什么这个卡通忽然
让同一个时间小朋友有一些就产生癫痫的情况。真的哦其实它就是强光刺激之后，让他的脑产生放电，就癫痫发作了。那我们小时候看《七龙珠》都没有戏，七龙珠也有那个火没有，不同年代，不同年代。这个那你在说什么？我这也分享另外一个痉挛，比较特别痉挛，但是私密处的痉挛。哇塞私密处的痉挛，大家不要小看这个毛病哦。也许大家以前就觉得都是网络上讲什么使女啊，或者什么玉女啊，是现实生活是真的存在。我光来台北这2年，处理掉3个以上的处女膜的这个困扰。一般人都觉得，我们讲一个处女膜的概念，处女膜一开始在发育的时候，它的确是一整片膜圆，可是，在胚胎慢慢发育的时候，女性器官慢慢成熟，中间这个网膜要慢慢退化掉、吸收掉。所以为什么它真正的名字应该叫处女环，不能叫处女膜？如果处女膜完全没有退化，整片就是你听过叫处女膜闭锁，很快就会来找医生看，因为它经血会积在里面，这个大概半年、1年，很快就来找医生看病，通常就会处理掉。我们常遇到的其实反而是处女膜那个环太紧了，就是大家听过的使女夫妻结婚很久，我分享一个个案，那真的是结婚6年。那天到我特别门诊来看的时候，其实一进来，老婆只讲一句话就开始掉眼泪。其实我后来听完，我觉得老公比较需要掉眼泪。为什么？他结婚6年，老公都没有办法完成一次打针都没有，行房都不行。对，因为其实他的处女环太紧韧了，太坚韧了，所以一进去他就哇哇叫痛。那我看老公很老实在旁边，我说你们怎么能忍6年？觉得他等了6年，现在几乎过着晋升的生活。可是老公踹很多次，一直没有办法打针。现在是因为都结婚6年，长辈有生儿育女的压力，所以来找我们。其他问题就在于我们刚刚讲不得其门而入，是太紧，所以太紧会不会出问题？会。所以我们后来的做法，这种紧是硬体结构还好，我们就把处女膜拆掉，把那个环呢，我们把它切掉，它就比较韧一点点，其实就可以打针了。你说这6年他处女膜还在？都在，因为进不去啊，环还在。对，因为那个真的是蛮坚韧的。所以处女膜是在里面嘛，就是说靠近子宫颈那个地方。它在阴道的入口大概0.5到1公分左右。哦，这么前面，我们以为其实蛮前面的。你如果手摸得到，里面生完小孩的话，其实有时候处女环它会断裂，所以会有点脱出的一小片。所以它还在。理论上它永远都在，只是扁平化掉。第二个情形，我们刚才讲这是硬体的环太硬，其实拆掉好处理。我第二个个案其实它比较惨的，就是我们叫做 vaginismus， 它有一个名词叫阴道痉挛症。它真的，我专有名词我在讲这个叫卡关，一进去就整个夹住，夹住你觉得很快乐，其实不太快乐，因为女生会很痛。男生其实会拔不出来，这是真的，这真的痉挛到，所以他也没办法完成一个任务。那这种阴道的痉挛症呢，其实它就有个别原因了，有时候是有身心压力。其实研究显示，有时候甚至跟小时候的家虐，甚至他有受到一些性的欺负等等之类都有可能。那好险，现在有一些当然是从身心的来调整，可是现在有一个方法，我们可以打肉毒杆菌。因为当你这个肌肉不自主收缩，我们干脆打肉毒杆菌把它打，可以直接把它打放松哦。对，事实上是可以另外一种的治疗。当然原因非常多种，所以像这种我们也治疗过。那肉毒杆菌打大概可以撑3到4个月，所以这3、4个月他们就可以慢慢去。你就3、4个月，它虽然有正常性，那不能恢复到原始嘛？它3、4个月那个肉毒杆菌退掉，它又开始这样啊？它有可能会再紧，可是因为他已经知道中间有过程，因为像这类治疗在国外其实他会用性道具自己撑开。它有个方法可以自己撑开，可是自己撑有时候会紧张会害怕。但是我现在要讲的是这2个其实都不常见，其实最常见的现在有2类，一个是比较罕见，国外有的一个英文叫 PGAD，PGAD 其实叫持续性的性兴奋，有时候莫名其妙坐在那边，它是莫名其妙高潮，国外最多有1200次。其实这种很惨我要跟你讲，因为第一个男生的不像女生，女生坐在那边自己知道别人不知道，男生会有那个反应。对，所以那个文献的表现他就讲了，这个男的在他爸爸的丧礼上都还不自主的有那个勃起的反应，所以他其实生活上非常困扰。这个有些是跟神经有关系，神经不自主的放电有关系。提醒大家，另外一个真的现实生活我们看到越多，我光前天的门诊就有2位有跟我这样抱怨，叫做 HSDD。HSDD 的英文的意思是说性欲低下，这种很常见是在生完小孩以后。干嘛看我？硬体比较松弛，这是其一。第二个，现实生活干扰太多，带小孩很累。对，那第3个，有时候跟老公因为太久没接触，那情感的疏离其实都有关系。所以光最近我们就协助几位，其中有一个做阴道紧实改善以后，她很高兴。然后她老公也很高兴，为什么呢？我就跟她说，因为我们这种做紧实治疗，我会问一下问卷，你这个
紧实的反应如何，你的性的感受或分泌物等等之类，会有一些简单的问卷会问一下。那我就问他说，你老公觉得这样？你老公他说，我老公说他觉得很好，很有感觉。那我说你呢？我说我还好啊。他就问她老公说，你为什么会觉得还好？她老公讲一句名言，我今天一定要引用。她老公说，你穿裤子变紧了，你当然会知道啊。对，但是裤子本身不知道，所以女生比较没有感觉。真好用，我觉得这个例子真好用啊。所以我以后都用这个故事来讲。但其实这个部分可以改善。那另外有这个跟心理层级有关系，因为其实我刚才讲，它的确是跟脑的刺激变差跟血清素有关。所以简单来说，性欲低下在产后很常见。那另外一个是更年期也常见。那更年期我觉得比较难解，因为老公看久了很烦，所以那个老夫老妻比较本来就会好悲伤，没有新鲜感啊，真的是比较没有新鲜感。可是产后我觉得比较值得去拯救，因为夫妻的亲密关系其实跟未来这个整个两个人之间的身体健康、情感健康非常有关系，所以有问题我觉得都可以治疗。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